把眼睛切都碎的，把眼睛戴起把项目都遮了我。低调，那就低调，而且不丑。真的不行。把眼睛切真的看多碎。啊，你看我的手上些，没有讲。啊，这个动好。催眠吧。有点讲实话。你是说今晚妈的你快点去，下班快点我的行。师傅，我应该就带一个走的享受啊。军长就在南军的军长相互待遇，黄军长，我的后半生靠你了。不要。哦，晚上你能不能少吃一些？你看到？来讲，那个又怕冷，那个遭热了噻。哪个怕？啊？在车外走。我的是空的，我都完了哟。嗯。